不要再私信给我了哦。很多人都说想要我手上这一把刀，很多人也在问，除了鲨鱼可不可以砍鸡、砍鸭、砍排骨？我现在操作给大家看一下。来，排骨，因为我们这把刀是原先的菜刀，又能砍又能切的一把刀，重量手感都是非常不错的。你看，砍了排骨以后，我现在砍鸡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这一把刀呢，1年磨上1年刺就可以，不需要经常磨，前切后砍。无论你在家里砍鸡、砍鸭、砍壳、砍排骨、切牛肉、切猪肉，全部都是没问题的。不仅能做到锋利，同样做到持久的锋利。今天砍的鸡，现在带皮的五花肉，同样给弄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太丝滑了！你知道我为什么爱上这把刀吗？因为它锋利，因为它好用。这一把刀也是我鲨鱼到现在18年，用到现在很满意的一把刀。你看。就是这么丝滑，就是这么好用。我们买刀不一定要买贵的，但是要买锋利好用的。如果你今天对我这一把刀有兴趣，直接点开头像去拍。今天到手是拍183。我们这把刀你拿到手里直接去感受就可以，你会爱上这把刀的。